大家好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很高兴来为各位大家介绍这个题目，叫做了脱生死。了脱生死。那么有一位修无法师，他是东北营口人呐，他是砖瓦匠的在补砖在修瓦的这么一位师父出身的。因为感到世界只有苦没有乐，所以他常常要思考怎么样出苦的方法。听人家说念佛最好了，于是他就发心念佛。出家以后呢，念佛的心就更加的恳切碰到人呢，必定劝人就念佛。民国18年谭希法师在东北哈尔滨极乐寺举办了这个传戒。修无法师呢，到寺里面去挂单，并修这个苦行侍候病人。10几天以后，这修无法师呢，就向谭希法师就说了：“我要走了，师父，我要走了。”这个监院在旁就说了：“你发心要来侍候病人，为什么刚住10几天就要走了呢？”修无法师就说了：“我不是想要到别的地方，只是要往生了，请监院法师呢慈悲事先给我预备几百斤的那个披茶，死后我可以混化。”几天以后呢，他又说：“哎呀，给法师告假了，我今天就要走了，请你给我一间房，再找几个人来念佛，送我吧。”在他往生之前，送他的人向他希望能够讨个句子能够做个留念，讨个句子留念。修无法师就说：“哎呀，我做苦工出身的了，不会作诗，也不会做句子。不过呢，我有一句话可以告诉各位，就是能说不能行，不是真智慧。”随后呢，在大家齐声的念佛当中，修无法师就面息，就双颊就这么打坐，就往生了。不到1刻功夫他就往生了。当时虽然天气很热，但他的面目很清秀身上一点臭味都没有。谭希老法师跟一般信徒都非常赞叹，认为这非常稀有，认为是出家人最好的模范。所以我们百丈禅师就告诉我们大家，修行是以念佛最为稳当。人从出生以后，死亡就1分1秒的逼近你了，靠近你，人人必须一定要历经，且人人无可奈何。但念佛之人能够轻松去面对，自在了生脱死。所以各位，念佛最稳当的，而且可以讲说是最容易、最简单、最方便。希望所有有听到的人，大家都来学念佛。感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